在这幅画上我画了一个草地，这幅画我是用水彩画的，它上面有花草还有天空和云。我给你讲一下我是怎么画的吧。我首先是用比这个要粗一点的笔，用很多水和很少的蓝色涂的天空，然后我是用细一点的笔画的这个草地。我是先画这下面的，然后再以自己这样一刷一刷的把这些草画的，然后我画的花心用细笔就先画的黄色的点儿，我是也是用这个细笔先这样，然后 后面边尖，然后这个我就是用也是用那同样的细笔这样摁在上面，中间的空位置比较大。然后这朵花呢，我是用粗一点的笔圆头笔画出来，这样一点一点的。这边我也是跟蓝色的花画法差不多，只是它们挨得更紧一些。最后一朵花这种红色的，我是自己用手就这样一朵一朵画的。画完花朵的我就画了花茎，花茎我是用浅绿色画的，然后我也用同样的绿色画的叶子，所有的花的叶子都不一样。画完的时候我用一个笔直上面的天空的蓝要深一点，但也不是完全像这里的深蓝色，就在它们中间的我画了一些云。